美国联邦调查委员会的消息说，2014年8月以来，联想在笔记本电脑上预装了由 Superfish 开发的恶意广告软件 Visual Discovery。用户投诉，这款软件不仅在用户搜索网页时出现第三方广告，还挡住了用户浏览器在该软件尝试访问时所发出的警报。联邦贸易委员会表示，这款软件还可以拿到消费者的机密信息，比如社会安全号码等。周二，联想公司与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及32个州签署了和解协议。联想承诺，在笔记本电脑上安装此类软件之前，需征得消费者的同意。此外，还要在20年内为笔记本电脑安装全面的软件安全程序，以检测预装的大多数消费类软件。安全程序将受到第三方审核。新唐人记者易文、明玉综合报道。